今天想和大家聊一聊到一个话题，是有关于在地铁上如何做到位置的。这个话题还挺有意思的，如何在地铁上面做到位置。我不知道大家平时的话会不会选择地铁作为一个出行的一个交通工具啊？反正我觉得这个交通工具的话还是很好的，又绿色又环保，对吧？而且能在那个就是它一定是能保证时间的，它不会受因为地面交通，比如说堵车啦或者天气啦等等的影响，因为它的那个基本上它的运行时间的话都是控制在一个固定的区间内的，就是早晚的话会，比如说早高峰跟晚高峰的时候的话，它发出的频率会更高一些，然后呢，就是说整体的间隔时间会更短一些啊。另外的话，就是说你可能在建中的时候的话，就稍微的等待的时间会长一点。但不管怎么样的话，我认为整体来说，如果说你从 A 点到 B 点的话，如果在有选择的交通工具情况下的话，坐地铁肯定是最能保证时间的。当然打车啊或者自驾开车的话啊，就是说相对来说舒适度更高一点。可能有时候的话更快一些，但是不管怎么样的话，我觉得从如果说是我们大家普通人的话啊，就是说一般会选择坐地铁出行，然后地铁的话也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方式吧，就是说你一边坐地铁，然后呢一边能感受啊周围的一些人呐、事物啊。但是呢，今天啊言归正传啊，咱们还是说一说的话，地铁上怎么样的话能坐到位置啊。这一点的话，就是说我给大家分享一下自己的一些小经验啊，怎么在地铁上做到位置。我觉得是这样的，首先你地铁上去以后的话，对吧？应该说在先是的话，怎么选择车厢啊？根据我自己个人的一些小经验，车头跟车尾的话，相比中间来说的话只能从大概率上面来说的话，相对而言的话会稍微空一点，但是也不是必然。因为呢，它主要是根据就是每列那个车的话，就是说它如果说在比如说你这一站的话，在电梯口的位置的话，肯定是人还是相对来说偏多一点。但是如果说隔开这一块的话，就会人稍微少一点。另外呢，就是说我们既然要坐位置的话，首先要选择合适的车厢上嘛，对吧？我们选到人少的车厢，那坐到位置的概率肯定比人多的车厢要大一些。另外上了车以后的话尽量往中间走往车厢中间走，不要站在门口，因为门口铁定是没有位置的。只有往了中间走以后的话，你才有可能，对吧，坐到位置。另外的话，你在中间比如说站定了以后的话，我个人建议你是站在越中间的话越好。因为为什么呢？你站在中间的话，你可以透过地铁的玻璃的话可以看到前方，可以看到你前面，然后呢，另外的话，你可以看到你背面前面当然不是透过玻璃看是靠你的自己的视野背面的话就透过玻璃。如果说当时的话，就是说有人的话，他一般提前会做准备嘛，在下车前，你可以及时发现他们的动态。如果说后面的话有人的话，你看到准备那个，比如说整理包啦，然后或者说把手机那个放到包里啦。然后呢，或者说比如说扶正一下身体啦，然后另外的话，眼神的话比较向门那边看啦，或者说立刻精神起来的时候，你就要注意到了，他们有可能就是要下车了。好，然后另外的话就是说，大家的话可以看一看，就是如果说你上去发现那个有的人的话在上面打盹啦，然后比如说是处于那种就是好像或者说看书看得特别入迷。那就是有可能他会做比较长的一些那个时间或者说他会做比较多一些的战术，因为他只有说我要坐挺长时间的地铁，我才会去做这种消磨那个时间的一些事儿，对吧？就比如说看书啦，或者说打盹啦之类。但如果说有些人的话，他是处于比较精神的状态或者说那个你能看到他对地铁的播报包括地铁的一些那个周边的情况比较敏感的话，他有可能就会下车。其他的话，如果从男女老少这一块的话，我觉得无从推断因为大家的话，这种上面的话，下车的频率都是一致的，这没有办法那个很好的判断出来，只有还是通过这个看大家的一个状态然后来推断。
但是不管怎么样，我觉得在地铁上面啊，如果说坐到座位的话啊，真的也是一种运气啊。不然的话，你试想，比如说我假设从 A 到 B 点，然后当中坐个10-20站吧，然后呢整体的话啊，都始终是没有位置，然后一直都是站着，然后呢又看到边上的话，有的人能坐到位置，那心里的话真的是感觉，尤其是在你身体不太舒服，或者说挺累的，忙了一天以后的话，想坐座位休息一会儿的时候啊，别人都坐上了，然后你没坐上，然后呢，不管你占什么座位的话，都坐不上，那心里多难受呀，是吧？好，可以尝试使用一下我给大家分享的这个小 tips。好了，今天的闲聊就到此结束了，然后我们回归到我们的包包主题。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味多美家的芝士薯宝面包啊，芝士薯宝长得是这样的，哎呀，我觉得很可爱啊，然后给它一个特写，看看是什么样子的。好啊，我觉得上面的话真的是一个个圆圆的，就像小崽崽一样的，这个就是薯宝啦，真的是很可爱。然后这一块什么？这是香菜叶子啊，然后上面应该是撒的是沙拉酱，然后这个有点像是芝士粉，然后那个烘焙出来的感觉啊，因为我摸上去的话，有一粒粒的话有粗糙的感觉。好，让我再看看里面是什么样子的。当啷啊，看一看这个是什么样子的哦，这个里面是土豆泥状啊，就是有点像土豆泥状的，然后这边还有胡萝卜，这个我觉得好像是拿那种碎末的土豆泥然后炸的，然后做出来的一个小薯仔，就有点像我们在快餐店里面吃的那种啊，炸的那。好，切一下，好了，尝一口是什么味道。还不错，有一点像土豆沙拉的味儿。另外我还挺确定外面就是那种乳酪芝士粉的。然后我尝一个这个，这香菜就不要了。好，这个好像不单单像有点炸出来的那种，反正比较硬吧，而且这个土豆的话有点偏深。老实说的话，就是说跟完全的炸出来的话还是有一些区别的啊。我觉得还是里面夹的那个土豆泥的那个沙拉会好吃一些吧。这上面的这小薯仔的话，只能说一般。但他们家的面包啊做的还是不错的，很软，然后呢湿润度也是够。我觉得毕竟味多美家的话做面包的时间也比较长久啊，然后所以对这种通用的餐包类型的面包的话还是很有经验的。所以我觉得这一款面包啊特别适合做早餐包或者说做午餐包来食用，因为它吧就是适合就是说喜欢吃咸口的人。我还是当然比较喜欢吃甜口的面包啊，咸口的话会吃的少一点。但是不管怎么样的话，偶尔的适当的话也会换一换。再说它又长得那么可爱，对吧？上面的小薯仔，我就被这种就是可爱型的那个面包给吸引了。当然这款面包的定价的话也不是很贵啊，12块钱，我觉得还是不错，性价比也是比较，性价比不能算高吧，这个是，但是作为一款餐包来说的话，我觉得还是不错啊。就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买来尝试一下。这一款的话叫芝士薯宝面包。好了，今天的 vlog 的话就到此结束了，感谢大家的收看啊，祝大家生活愉快 ，Have a nice day， 拜拜。